Hello， 大家好，欢迎来到 CJN Sports， 我是卡尔，记得帮我订阅、按赞、分享以及开启小铃铛，这样就不会错过我们最新的赛事分析影片哦。如果你想和我讨论，都可以在下方留言，或是扫描我们右下角的 LINE 群组 QR code 和我们一起讨论。今天一样为大家带来是英格兰足球超级联赛赛事分析，英超第37轮5月20日的三场赛事分析。首先，第一场是伯恩茅斯主场对阵曼联。伯恩茅斯已经确定不会降级了，曼联目前是要稳保在前五的位置，但曼联近期在客场的表现确实有些拉垮，除了被当时状态很差的热刺扳平呢，接着被布莱顿绝杀，然后被西汉姆联进了一颗球之后就被守了一整场，可以说是近三场的做客都没有好事发生，即便呢主场赢球都是小赢而已，现在遇上伯恩茅斯也不太能说稳定取分，可为了保住前五的位置，这次必须要破釜沉舟的去面对这场比赛，会希望日前的一些客场阴霾能够从这场比赛中烟消云散，但伯恩茅斯也曾经在主场赢下过曼联，虽然是2019年的事情，依照目前伤员的部分，伯恩茅斯也会有一些伤病存在，但曼联这边的隐患是更大的，包含这个 Rashford 的撞伤，以及 Sabitzer 以及 McTominay，还有 Lisandro Martinez 都还没有办法回来，因此其实曼联这场可能要以小心为妙，尤其要注意伯恩茅斯的自由球以及角球的部分，但好在后腰的这个大将呢 Casemiro 以及队长 Bruno Fernandes 都还能够上场，所以这场认为曼联还是能够在客场击败伯恩茅斯来止住客场的连败，这边会推荐客胜 2.5 小，比数为0-1以及0-2，还有上半场的曼联。接着是富勒姆主场对阵水晶宫，富勒姆在上一轮让封尘已久的 Richovic 总算是看到了球场的曙光，总共被禁赛8场，也是关坏了。而他也在上一轮对阵南安普顿在72分钟时有进球，而富勒姆是主场 buff 最明显的球队。尤其是主场的球迷有非常狂热的人，由于他们是升班马的缘故，球迷原本的希望就只是保级而已，以本赛季的表现来看已经达标非常多了，而水晶宫也算是保级成功的球队，所以这两队的对垒并不会有太多保守的踢法，应该观赏性程度很高，加上两队同为伦敦球队，算是伦敦德比之一，这场比赛撇除两队的伤员之外呢，其余球员应该会享受这场比赛，而减少过多的肢体碰撞，这场应该会是一场进球秀，两队获胜的可能性呢，撇除主队富勒姆的主场优势下，认为目前水晶宫的防守与逼抢都达到一定的能力，这边会大胆的推测这一场会是一个和局，这边会推荐和局 2.5 大 2-2 以及 3-3 的比数以及双方进球。接着是诺丁汉森林主场对阵兵工厂，兵工厂在上一轮惨遭布莱顿血洗后，总教练阿特塔在比赛末端就已经换上很多年轻小将上来练练脚法，这就表示本季兵工厂的争冠之路已经是毫无可能性了，在这种时期很有可能连目前仅存的比赛都会放上一些其他球员首发来给予练习，可诺丁汉森林可不同，他们仍然有可能因为最后两轮连输而落入降级，这次又在森林的主场进行比赛，而诺丁汉森林是好不容易又返回了英超，绝对不会想升上来一季就降级，况且近五次两队的交手，森林在主场都是有获胜的，虽然是足总杯的比赛，但主场都具有优势，对诺丁汉森林来说是莫大的加持，尤其目前多拿一胜就是确定保级成功的时机，我想这场比赛双方的对攻环节应该会非常的明显，而兵工厂后卫线伤停人员依旧非常多，包括富安健洋、辛圈口以及萨利巴都还没有办法归队，在上一轮就很明显的看出拿布莱顿的进攻真的是一点办法都没有，而诺丁汉森林又是非常会打防守反击的球队，这种后卫线的伤员对反击的是球队是非常难以招架的，因此这场比赛兵工厂教练阿特塔即便没有要练兵，想要靠全首发来取胜应该难度也很高，毕竟诺丁汉森林还有可怕的门将 Navas， 这场我会认为为求稳定保级的诺丁汉森林应该还是会想要全取三分，并且趁兵工厂后卫线如此难堪的情况下进行下手，也不排除在主场会有吊球的可能性，
这边会推荐双方进球的几率会非常的高。这边推荐主胜2.5大，比数为2-1以及4-2，还有双方进球。今天的分析到这边，谢谢大家。另外的三场比赛在另外一支影片。